韓國大宇最新推出 S1 智能觸感高速等離子風筒，創新 LCD 彩屏設計，一目了然操作設置，高濃度等離子高達約30億，能形成一層水膜護髮，全面消除頭髮靜電以及毛躁問題。同時備有3種風溫和2檔風速調節，滿足你不同需求。設有智能手握啟停功能，只要鬆開手，吹風機就會自動停止工作，讓你雙手自由去完成各種髮型設計，不再受束縛。風筒搭載11萬轉高速電機，風速每秒高達70米，瞬間速乾髮，防止高溫損傷頭髮。新增兒童模式，特別針對兒童細軟絲特徵，自動匹配不同風速溫度。風筒低噪音設計，可以靜靜吹頭。